每一天，牧师甲你做伙祈祷。今日是5月12日，诗篇119篇127到128节安尼讲。所以我意爱你的诫命，比金比纯金搁较爱。你为万事定的律例，我拢遵行。所以我厌恶一切虚假的路。三个来祈祷，互阮意爱你的诫命的天父，阮感谢你。主啊，你是信实公义的上帝，你有大能力搁公平，你的名传到全地，俄罗的声透到天边海角。主啊，你的统治充满公义，你的治理充满公平。你公平的所做，甲拯救的作为，算袂了。阮的嘴规日要宣扬你的好名声。主啊，阮要出欢喜的声，唱歌学乐你，也要大声称颂你的名。主啊，你是阮的心所爱，你的话是阮所渴慕的。所以我意爱你的诫命，比金比纯金搁较爱。你为万事定的律例，我拢遵行。所以我厌恶一切虚假的路。祈祷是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。阿们。耶稣听你，赐你平安。